哎呀，我就喜欢吃一口，看我能不能一口把它全给搂掉啊！来，等下这大酱嘎嘎好啊！颜色掌握不好的原因是因为灯光的问题啊，不是我的问题，不是酱的问题，是灯光的问题。这玩意儿一浮，我流口水，真的。这样，把这菜叶子把那个浮流出来，把小葱往这一放，这样一卷。大酱碗，来一口，我能不能搂完？